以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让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因为他是我们的生命，是我们的力量。我们一起从座位上起立，哈利路亚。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一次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我要以生命来赞美，我要尽心来赞美你，我要尽全力来赞美你，全心赞美你，全力赞美你，我的盼望在你，生命在于你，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哈利路亚！你们来哦，那个礼拜堂你们有喜乐吗？有，你们有精神吗？有，给隔壁一个 high five 好不好？我们说生命在于我们的主，生命在于我们的主。我们再一次用这首歌来敬拜他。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一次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一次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一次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我要以生命来赞美你，我要尽全心来赞美你，全心赞美你，全力赞美你，我的盼望在于你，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一次大声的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再于你，在于，再于你，在于你。还有让我们用最大的掌声献给我们在天堂主，用我们的生命力量在他手上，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哈利路亚，阿门。弟兄姐妹，我们请坐。亲爱的主耶稣，你说我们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好了。忧虑就像杂草一样，今天的草拔完，明天还会有新的草长出来。我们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你必赏赐我们丰富的每一天。你让花朵它不担心它的衣着，你让小鸟不担心它的食物，你也不要让我们担心我们的明天。谢谢主，感谢你，我们将满心的感谢祷告奉靠圣名祈求，阿们。我们一起来敬拜他。我不知明天将如何，每时刻安然度过。
将来而忧虑，因我知主所应许，今天我必与主同行，他深知前途光景，许多事明天将临到，许多事难以明了，但我知主掌握明天，他必要领我向前。是的，主耶稣，我们知道，就是你掌管明天，我们不用为明天忧虑。让我们再一次大声的一起来敬拜他。我不知明天将如何，我不知明天将如何，每时刻安然度过。我不求明天的阳光，因明天我转阴暗。我不为将来而忧虑，因我知主所应许，今天我必与主同行，他深知前途光景，许多事明天将临到，许多事难以明了，但我知主掌握明天，他必要领我向前。许多事明天将临到，许多事难以明了，但我知主掌握明天，他必要领我向前。但我知主掌握明天，他必要领我向前。他必保护你，你不要惊慌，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再次，任何的环境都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他必保护你，你不要惧怕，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纵然有疲乏、软弱、无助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看顾你。人生的惊涛骇浪临到的时候，全能上帝
耶稣啊，你是我们人生的帮助，你是我们每天的帮助，你是我们人生在我们失去的时候，在我们人生惊涛骇浪的时候随时的帮助。谢谢耶稣，感谢你，感谢你这样每天的看顾我们，感谢你每天这样的光照我们。我们要来敬拜你，让我们再次用这首歌，我们一起来赞美他，感谢主。任何的环境，任何的环境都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他必保护你。不要惊慌，你不要惊慌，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纵然有疲乏软弱无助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看顾你。人生的惊涛骇浪临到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保护你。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山寨，主你是我的盼望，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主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山寨，主你是我的盼望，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主，你是我们的力量，磐石山在高台。主，我们的盼望全然在于你，全然在于你。主，我们仰望你，依靠你，我们的神。谢谢你与我们同在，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继续，我们用祷告来跟神连结，感谢神的慈爱，感谢神的怜悯，感谢神的赦罪。我们一起来读经文。这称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谦卑自己，祷告寻求我的面，转离他们的恶行，我必从天上垂听，赦免他们的罪，医治他们的地。我必睁眼看，侧耳听，在此处所献的祷告。好，我们一起用祷告来赞美我们的神，也到他的面前来诚实坦然我们的自己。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向我们的主祷告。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我们是那信实可靠的神，让我们能够用祷告来到你的面前，谢谢你，让我们用祷告来敬拜你，愿你晓得我们的生命在于你，我们的力量在于你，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圣在，主啊，你也是我们的平安，主啊，你要重新的浇灌在我们的身上，浇灌在这个教会上，谢谢你，你要使用我们的大能力来在我们的当中，谢谢你，我们谢谢你，谢谢你。主，我们谢谢你，让我们能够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能够成为你的儿女。主，谢谢你美好的作为，你是怜悯的神，是公义的神。我们晓得在你里面，我们毫无可夸口的。求神听我们的祷告，用祷告来赦免我们，用悔改来挽回我们，使我们真实敬畏你，真实敬拜你。奉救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好，继续我们医治释放祷告，我们要到神的面前来，敞开坦然的向神来祈求我们的需要，我们需要被医治，我们需要被恢复，我们需要被帮助。我们一起来开口读经文，请。我岂没有吩咐你吗？你当刚强壮胆，不要惧怕，也不要惊慌，因为你无论往哪里去，耶和华你的上帝必与你同在。继
请我们各位弟兄姐妹，如果你有需要的，可以用你的手放在你的心上，我们一起来向神来祷告，请主耶稣来成为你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的主，将我们的忧虑一起来献给神。我们开口同声向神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我们要到你的面前来，因为晓得你是那赦免的神，你是那医治的神，你又是那怜悯的神，使我们不至于害怕，不至于惊慌。主啊，你让我们的忧愁、忧虑都将挪开。主啊，谢谢你，你再次用你的慈爱跟你的大能在我们的当中，主，我们要一生的悔。主啊，请医治我们身体的一些不要一些赞美你。主啊，你是荣美的神，我们要因为赞美你来享受这个信心感。主，我们谢谢你，赠送这些负面的东西都将抛出。主啊，谢谢你。主，我们赞美你，因为你受的刑罚，我们得着平安；因为你受的鞭伤，我们得着医治。主，求你来帮助我们，不被恐惧来辖制，不被愤怒来捆绑，不被忧伤来笼罩。求主的爱充满我们，医治我们，恢复我们，使我们得着真正的平安。主的爱要完完全全的充满在我们的身上，使我们也能够用神的爱去爱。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好，最后我们要为主日、为教会来守望跟祷告。我们就是教会，求神坚固我们，使他的教会健康成长。我们一起来读经文，请。为要他按着他丰盛的荣耀，借着他的灵，使你们内心的力量刚强起来；又要他使基督因着你们的信住在你们心里，使你们既在爱中生根立基，能够和众圣徒一同明白基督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并知道这爱是超过人的知识所能测度的，为要使你们充满上帝一切的丰盛。阿们。我们为了牧者，还有我们的长子团队，以及我们各样的服事哈，后面有细项的，我们来看。为主日来守望祷告，那求主赐福今天的成人洗礼、信仰告白、小儿洗礼，求神赏赐属灵的智慧，能够明白圣经，信心坚定。那这些洗礼的兄姐已经刚刚在台语礼拜完成哦。那第二点，我们为了今天下午的乒乓收肉桌，还有青年牧区的定期会，周六礼拜的圣礼点，以及再来儿童主日的母亲节礼拜服事的预备。那我们今天特别要为第5组来代祷哈，我们为了年长者的祈祷，祝福他们在世能够长寿，身心灵康泰。为了初代信徒来祷告，求神让这个属天的祝福能够透过弟兄姐妹的信仰见证，上尖下流的祝福在每一个人的家族。也求主开启小组员的智慧还有心窍，使人人可以每一天读圣经，每一个时刻能够爱我们的神，敬畏我们的神。我们一起同声开口，为我们的教会还有小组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啊，谢谢你，求你在我们的当中。主，谢谢你，在我们今天的圣礼点，主，谢谢你，让人能够来到你的面前，让能够重生，让能够成为你的儿女，是何等的蒙福，何等的有福气。我们为了今天的定期会、下午的活动，再来的母亲节，还有第5小组向你来祷告。主啊，求你来使用我们每一个同心同工。主啊，让我们到你的面前来发挥我们不同的恩赐，让我们能够各爱其子，让我们能够向主忠心，让我们能够向着弟兄姐妹来和谐来去爱。主，我们谢谢你。主，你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充充足足的在我们身上。我们为了今天的圣礼点、成人洗礼、信仰告白、小儿洗礼，求神赏赐属灵的智慧，开启兄姐信心的眼睛，能够明白圣经，信心坚定。为了下午的活动乒乓 solo 桌，还有青年牧区的定期会，以及再来周六礼拜的圣礼点、母亲节主日服事的祷告，求主帮助我们，带领我们在忙碌中却不忙乱，让我们在服事当中得着喜乐，得着同工，得着教会弟兄姐妹凝聚的心。我们特别为了第5组的弟兄姐妹来祷告。主，你说白发是荣耀的冠冕，我们为小组里面有许多的年长者要向你献上感谢，求主赐福他们在年岁当中能够得着与神亲密连结的关系，主是他们一生当中最美的祝福。我们为了小组里面有许多第1代的信徒来祷告，让我们能够
认识你，信靠你，真实的敬拜你。求主大大的赐福在我们小组，在我们教会的当中。求主垂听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我们一起用主祷文来祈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好，继续我们来报告。首先我代表小会、代表教会来感谢我们的小会议长林伯寿牧师，是我们宏恩教会的主任牧师。那大家拍手来谢谢我们的伯寿牧师哈这几个月以来的主持圣礼典，还有我们的礼拜谢谢牧师。那这个是刚刚有祷告的成人洗礼是张金燕，信仰告白是陈美玉，还有一个小儿洗礼王颖超，爸爸是王威达，妈妈是杨玉欣。那大家可以透过照片来认识我们教会不同场礼拜的弟兄姐妹。好，继续我们要欢迎是陈柏志牧师哈，他们全家从5月1号起赴任。那本会呢，我们定在5月26主日的下午3点，在本会就是我们的教会来举行陈柏志牧师就任本会第6任主任牧师受职感恩礼拜的一个感恩礼拜。那请弟兄姐妹要一起把时间留下来参加，这是我们迦南教会一个非常大的喜事哈。那小会员在2点的时候，我们在501要召开小会。好，那一样是陈牧师的消息，在5月8号呢，我们有一个程序是到中委会来献聘。那小会我们义派是林顺正长老，还有黄家生长老跟陈牧师一同前往。好，那主日呢已经进入5月份，我们请每一位服事人员要注意服事的项目还有时间，如果你要调动的话，要记得先通知跟协调。那下个礼拜呢，5月12日是母亲节，也是儿童牧区的服事主日，所以我们下一个礼拜呢，很多服事的同工会是我们的学生还有我们的小朋友哈。那我们下个礼拜是合并1场礼拜10点开始。那我们邀请身为母亲的亲戚朋友一起来参加当天教会也会致赠礼物。好，那5月8号呢，这也是母亲节的节期，我们传道部呢10点到12点会到一个桃喜居的长照机构举办母亲节的关怀活动，探访还有传福音给他们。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影片这是我们夏令营招募的影片。又要放暑假了，今年暑假到底要干嘛？声音大一点不然我找小强跟小华一起出去玩好了。可是他们都交女朋友了。对，那我也去交个女朋友就好了。那要怎么交女朋友呢？不然我们来看《恋爱宝典》就知道啦。它上面说第1点，书上说女生都喜欢好相处、个性温柔的男生。要怎么变成一个个性温柔又好相处的人呢？小明，那你为什么不来参加2024年的阿卡北夏令营志工呢？赶快担任队伍与小朋友互动相处，培养温柔与耐心。小强，你是这样交到女朋友的吗？但是担任夏令营志工感觉很麻烦呢。还是我再看看恋爱宝典有什么好了。第2点，女生都喜欢口才好又幽默风趣的男生。对耶，像班上那个人缘好的小张，他就很受到女生的欢迎。可是我口才没有很好那就来担任2024年阿卡佩夏令营志工吧。教学组担任教学的角色，培养自己的口才与能力。小张，你也参加2024年阿卡佩夏令营志工吗？可是夏令营我还是再看看恋爱宝典好了。它上面说第3点，擅长电脑的人容易受到女生喜欢。莫非我的机会来了？我还蛮擅长电脑类器材的东西耶！我的春天来了，那就来参加2024年阿卡北夏令营担任志工吧。擅长器材、电脑等幕后制作工作吗？总务组适合你，还不赶快报名2024年阿卡北夏令营？我就是不擅长人际交际，才一直没有答应的意思啊！不要担心，大家都是友善的人哦。参加夏令营可以培养人际交流能力，不同的工作内容也可以让你一展长才，培养自信。
充实你的暑假生活。不要担心啦，小明，现在就扫描 QR code， 赶快报名吧。小强、小华，我们一起去担任志工吧。2024阿嘎贝夏令营志工招募，详情请扫描 QR code 报名。2024阿嘎贝夏令营，等你一起来参与。好，我们用拍手来结束这段影片。好，这个影片告诉我们大家，恋爱宝典是没有用的，来教会比较有效。好，继续我们来报告哦。这个是我们今年夏令营的主题哈。那上面的 QR code 是童工报名，就是升国2以上；下面的 QR code 是学员报名，就是我们升小2的同学到升国1的哈，就是现在原年级是1到6年级。好，这个的话呢，有详细的细节可以询问我们儿童牧区的童工。那5月8号礼拜3有社区事工的讲座，这是我们松大的讲座，互干好时机。那也可以邀请你的这个亲朋好友来参加。好，我们透过这个线上讲座来传扬教会的福音。好，那5月26号礼拜6是志工1日游。那目前的报名呢非常的热烈哈。如果你有参加志工，或是你有预计要参加志工服务的话呢，可以请找小组长报名，或者是我们的志工队长黄家生队长。2024年第1期的生日助学金呢，受奖名单已经公布在我们周报还有公布栏。那下个礼拜天的主日礼拜会颁发，那我们请所有的受奖人员都来出席领奖。好，最后有没有5月份的寿星在我们的当中？我们要请你来起立，我们要来祝福你。我们木轩还有光福长老，哇，很好，还有这边秀玲姐，好，祝你生日快乐！我们一起来唱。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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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林牧师来为寿星祷告。好，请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父上帝，谢谢你，让我们在每一天每一个历程当中，无时无处不经历神你的恩典，经历你的信实和美善。主，我们要一同和站立在你面前生日的弟兄姐妹一起向你献上感恩的献祭。主，我们也同时恳求神你继续用你的恩典来带领他们走在恩典的道路上。主啊，让他们一生依靠你，经历你，认识你，好让他们一生都活在上帝的荣美，上帝你的丰盛，能够让他们的生命荣耀你，也能够成为众人的祝福。主，我们在这里将一切的感恩，在一切的祷告都交落在主你的面前。愿主赐下你的同在，带领他们前面的路程。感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好，谢谢各位，请坐。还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现场的来宾？好，姐妹哈，好，我们来介绍哦。吕志文是吗？好，吕志文姐妹，请起立，我们大家掌声来欢迎哦。第一次来到我们的礼拜堂，好，欢迎你继续的前来。好，谢谢，请坐。这一次的欢迎，永远的欢迎哈。那每次来做礼拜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多留意你左右边的，这个是不是生面孔？可以跟他打个招呼，这样子哈。好，那谢谢，来欢迎我们的来宾。那我们一起来读京剧，我们来读2次，请。你们要将一切的忧虑卸给神，因为他顾念你们。彼得前书5章7节，你们要将一切的忧虑献给神，因为他顾念你们。彼得前书5章7节。好，接着我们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您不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您的感恩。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
强，贫穷这一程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你是我们的神，主啊，唯有你能让我们的灵复兴，使我们得以脱离干旱之地，行走在你的旨意当中。主啊，我们要一生跟随你，依靠你的能力与慈爱。现在我们献上时间、金钱、才能，为主圣工所用，求主悦纳。这样感谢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请坐。好，我们一起来读圣经，在箴言18章14节，还有马太福音6章25到34节，我们用起印的方式念一节，你们念一节。箴言18章14节，求生的意志使人忍受病痛，意志消沉，希望也跟着丧失。所以我告诉你们，不要为了生活上所需的饮食，或者身上所穿的衣服操心。难道生命不比饮食重要，身体不比衣服重要吗？你们看天空的飞鸟，它们不种不收，也不存粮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饲养它们，你们岂不比鸟儿更贵重吗？你们当中又有谁能够借着忧虑多活几天呢？为什么要为衣服操心呢？看看野地的百合花怎样生长吧，它们既不工作，又不缝衣。可是我告诉你们，甚至像所罗门王那样的荣华显赫，他的衣饰也比不上一朵野花那样的美丽。野地的花草今朝出现，明天枯萎，给扔在火炉里焚烧。上帝还这样打扮他们，他岂不更要赐衣服给你们吗？你们的信心太小了。所以不要为吃什么、喝什么或穿什么操心。这些事是不信的人所追逐的，你们的天父知道你们需要的这一切东西。你们要先追求上帝的主权的实现，遵行他的旨意，他就会把这一切都供给你们。最后一节我们一起念。因此，你们不要为明天忧虑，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担当就够了。好，继续我们要请林博寿牧师来讲道，他的题目是心思的战场忧虑，心思的战场忧虑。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最近跟弟兄姐妹一相处分享的时候，那就有弟兄姐妹跟我讲说，牧师啊，信仰好难哦，然后服事好难哦。那我就心里头有一个察觉，是不是在服事的当中遇到什么样的挑战，或者是遇到什么样的问题？但是在分享的当中，我就跟我们的同工们一起分享，其实信仰很简单，服事也很简单。那很多时候为什么我们会把信仰跟服事变得复杂了，变得困难？常常是因为我们的焦点不对。我们常常把服事跟信仰的焦点放在人的身上，而不是放在上帝的身上。当我们把焦点放在神的身上的时候，我们就深深的发现，其实信仰变得简单，服事也变得简单。因为神告诉我们怎么做，我们就如此的做，我们就经历神在我们生命当中按着他的应许祝福在我们的当中。所以到每一次不论是在主日礼拜，或者是在小组的聚会或其他的聚会的当中，愿上帝都帮助我们，透过他自己的话语来建造我们生命当中那看不见的属灵的根基，好让我们生命当中那看得见的生命能够来长出活出主耶稣基督他自己的荣美。所以愿神透过他自己的话语来对我们在今天早上礼拜当中来对我们说话。那世界卫生组织曾经做了一个报告，他说21世纪人类有3大疾病，然后包括癌症、艾滋病，还有所谓的忧郁症。
在这个报告里面，他特别提到说，其实这一次现今医疗所要面对的3大议题跟挑战。我们知道，癌症跟艾滋病是因为身体上的病变，所以我们发现，在现在医疗当中投入很多的人力跟财力，致力在这2个病症的医治跟恢复。但是我们却也发现，21世纪的我们在面对这个21世纪的挑战，忧郁症的这一个面向上，我们很多时候常常会有力不从心的感觉。很多时候我们也常常看到，因为忧郁的缘故，就把我们的生命能够这个落在一个低谷的当中。所以就好像刚刚我们所读的圣经箴言第18章第14节所说，人有疾病，心能忍耐。如果我们的生病的话，还可以忍耐一下，对不对？因为可能去看个医生，然后得到医治，可能我们就过了。但是后半段他说，心灵忧伤，谁能够承担呢？我们不可否认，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都会有许多的忧虑。所以我们看到这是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心事的战场。那也因为这是一场心事的战场，所以圣经才告诉我们说，要将我们的一切的忧虑卸给神。那为什么要卸给神呢？因为神他顾念我们。所以我们看到保罗也在腓立比书4章6到7节告诉我们说，他说应当一无挂虑。做基督徒要应当一无挂虑，但要做什么呢？保罗说，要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我们所需要的来告诉我们的上帝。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保罗更进一步告诉我们说，上帝就将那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在主耶稣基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所以我们会看到，主既然顾念我们，主既然告诉我们说，我们要透过祷告、祈求和感谢，神就将要赐给我们出人意外平安，在主耶稣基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那其实生活当中的确会有很多的忧虑，为健康忧虑，为经济忧虑，为人际关系忧虑，为工作忧虑。但是在忧虑当中，我们却从神的话里面却找到一条新的出路，因为主是我们在一切的忧虑当中的答案跟道路。所以忧虑是我们心思的战场，忧虑也是我们人一般所碰到的问题，包括牧师自己也会常常有忧虑啊。特别在疫情的时候，很担心哇，疫情的当中怎么办？1年、2年、3年、4年，那疫情之后会不会整个教会会不会带来很大的一个变动？我们看到我们的生活当中，无时都面对这些的挑战跟困境。所以犹太人他就有一句话说：当我们死的时候呢，虫子吃掉了我们的身体；但是他说，当我们活着的时候呢，谁吃掉我们的生命呢？犹太人说，忧虑吃掉我们的生命。我们看到犹太人在一个信仰的当中，他深深体会到忧虑会吃掉我们的生命。很多时候我们特别是做父母的，我们也常常会看到说，这个孩子将来不晓会怎么样，然后呢担心功课，担心孩子会不会很健康，担心孩子会不会做出正确的每一个很大的一个决定。我们就发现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常常充满着万一的这样的一种想法，万一怎么样？然后呢，很多时候我们就让这万一这样的一个想法，我们的生命就淹没在这个万一的想法的当中。我们看到，当我们的生命陷入在这样的光景的时候，我们就发现这一个万一的这样的一个忧虑，就深深的来毁坏我们的健康，破坏人的关系，来夺走我们心里头的平安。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到忧虑跟谨慎跟小心有没有什么差别？其实是有差别的哦。例如说，其实忧虑谨慎跟小心，就好像说我们刚刚出来的时候，外面下雨，我们走路的时候要很小心，才不会滑倒，对不对？这就是谨慎，这就是小心啊。可是我们看到谨慎跟小心和忧虑是不太一样的。那曾经有人做这样的一个解释，他说，忧虑是在我们妥善的计划、准备以及行动之后的事情。也就是说，我们做好了很多的准备，然后呢，也做好了很多的计划，然后呢，往往要在这个行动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就会让我们存在一个焦虑不安的当中。那以致我们都已经做好了规划，但是我们心里还不是放心，那我们就很容易进入到这个忧虑的世界的当中。所以忧虑是什么呢？也有人这样说，忧虑是对恐惧不适切的衡量。忧虑是对恐惧不适切的衡量，产生
这个程度过重的一种担心啊。我们路上很滑，我们要很小心，没有错啊。可是我们在走的时候，我们就心想说：我等一下会跌倒，我等一下会跌倒，那就这样，那就超过了那一个程度过重的一种担心。所以忧虑这个字从它的这个字源当中，它这个字的意涵是说，有东西梗在我们心里的喉咙，然后呢，让我们快要窒息。弟兄姐妹，我们如果有一个经验，就是我们东西吃到嘴巴里面的时候，在梗在喉咙的时候，我们会不会这样？会觉得气快喘不过来，对不对？他说，忧虑就好像是这个有东西梗在我们心里的喉咙当中，让我们快要窒息。也就是说，就好像有人就掐住我们的喉咙，然后呢一直在摇动着我们，然后让我们耗尽体力，然后呢让我们带来很大的一个巨变，甚至把我们的整个的生命就吞噬掉了。所以我们看到忧虑可不可怕？其实忧虑是很可怕的哦，因为它带给我们有极大的影响。简单的说，我们看到忧虑可以带给我们身体很大的影响。那我们看到在这个对我们身体的影响，到底会带给我们有什么样的一个这个带来一个很大的复杂呢？那有人说，这个过多的忧虑会让我们变得怎样？会变得非常的紧张，非常的烦恼，而且也会非常的生气，容易有压力。我相信，当我们系统大忧虑的时候，我们一定会有这样的一种自我的察觉，然后甚至这些的现象会带来我们身体很大的一个破坏性。那曾经有人做过统计说，常常处在忧虑当中的人，很容易这样，这个血压高，然后呢心脏会不好，甚至呢产生这个胃溃疡的状况。然后我们就会看到，甚至我们也常常会发现，因为忧虑就导致我们生命当中看到很多让我们感到遗憾的事情的发生。那不只是对身体有影响，对我们的这个魂，包括我们的思想跟智力，也会很大的一个影响。我们看到很多时候，因为有过多的忧虑，人很容易变成疑神疑鬼。我记得以前在小的时候，那我们家要经过我们家的时候，有一条很黑的那一个转弯的这个路，然后呢，我们就听到很多人讲说，那个转弯的地方会有鬼哦，或者什么样的这因素啊。所以我每次都经过那里的时候，哇，心里都会感觉到非常的害怕。然后呢，明明是白天或者天有点暗的时候呢，心里头也会疑神疑鬼，你不晓得等下经过的时候会不会怎么样。忧虑过多的时候，会让人产生疑神疑鬼，生活就快乐不起来。那有一个研究提到说，有一个针对21所的这个大学生做了这样研究，然后呢，整个个案有5000个个案。他说，在这个研究里面发现，这5000个大学生当中，如果心里头常常充满着忧虑的时候，那他们的学习跟成绩就会带来很大的一个影响。然后我们就发现，哇，会带来身体的影响、魂的影响，也会带来灵的影响。我们看到圣经会告诉我们说，忧虑会产生一个人影响我们属灵的生命，然后呢，会容易造成我们属灵的瘫痪。那从哪里可以看得出来？我们会看到马可福音第4章的19节说，今生的忧虑能把人心的道挤住了。今生的忧虑会把人心里的上帝道给挤住了，使我们怎样？使他结不出果子来。我们看到忧虑就把神的道在我们的心中，我们就忧虑就把那个道给挤住了，那我们就无法结出属灵的果子来。我们看到圣经里面，我们很熟悉的一个大卫王他生命当中有没有陷入忧虑、沮丧的困境当中？有我们看到在诗篇102篇的时候，大卫他给我们的一个忧虑的一个检核表。然后在诗篇102篇里面提到，在他一生当中最沮丧、最忧虑的时候，这是他的真实的一个经历。而在忧虑的时候，在第1节跟第2节，他跟上帝说：“上主啊，求你听我的祷告，求你垂听我求助的呼声。在我陷入困境的日子，求你不要躲开不理我。我呼求的时候，求你垂听，立刻回答我。”我们看到他要求上帝说，不要向他掩面，求上帝立刻回答他的祷告。什么时候我们会有心里头有很大的迫切，跟主说：“主啊，求你回应我，求你立刻来回答我。”若不是因为我们心里头有一个很大的
这些的难处，然后我们心里头有很大的一个折磨的时候，我们就很能够感受大卫在他这首诗篇当中所要表达的意涵。大卫把他心里头忧虑、沮丧所受到这个肉体的折磨，做了一个非常深刻的一个描绘。我们看到大卫告诉我们说，一个人灵里头如果瘫痪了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有几种状况。他说，第一个会觉得人生没有目的跟意义呀。在诗篇102篇的第3节那里说，他说：“我的生命如烟雾消逝，我的身体像炉火焚烧，我的心像干枯的草被踩碎。”哇！我们听到大卫这样的一个看到大卫的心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哇，他真的是心里头好苦啊！他觉得生命没有什么样意义跟目的啊。不只是这样子，他告诉我们说，他没有什么样的食欲，所以在102篇的第3节，他说：“我连食欲也都丧失了。”然后呢，到了第6节，他说他深深的感受到一种被这个隔离、被弃绝。他说：“我就像荒野的野鸟，我像废墟中的猫头鹰。”我们看到他觉得他已经被隔离了。好，然后他说：“我睡不着。”好，在第7节那说：“我睡不着。”他没有办法很安稳的睡觉。然后呢，在第9节又提到说，他说我吃炉灰，像吃饭一样，眼泪混着饮料喝。他告诉我们说，他常常哭泣流泪啊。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碰到什么事情的时候，眼泪混着饮料喝，或者是眼泪混着这些的东西吃下去？我们看到大卫在告诉我们说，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如果常常出现我们生命觉得没有什么样意义跟目的的时候，我们常常觉得吃不下，我们常常觉得被隔离、被弃绝，我们睡不着，我们常常就莫名其妙的我们就哭了，然后呢，觉得非常非常的伤心的时候，大卫他告诉我们说，我们就有可能就陷入在一个忧虑的一个境况的当中。所以我们就发现，忧虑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心思的战场，它对我们的灵魂体都带来一个极大的影响。所以有人说，忧虑就好像是杂草一样。那有一个年轻人去问一位智者，他问这个智者说，请问你人生怎么样可以不用忧虑呢？那个智者就告诉他说，你帮我去我的院子里面拔草，你就会明白了。那这个年轻人就果然就按照这个智者的吩咐，就到他的智者的院子里面拔草。然后呢，过了几天之后，他又来问这个智者说，那我怎么样可以来我的人生怎么样可以不忧虑？这个智者跟他说了些什么呢？我不晓得我们会怎么回答。他告诉他说，继续去拔草。哇，这个拔了几次之后呢，这个年轻人就感觉到非常非常的不开心。那有一天就怒气就爆发出来了。然后当这个怒气爆发出来之后，这个智者就跟他讲了一个非常宝贵的话。他说，人生每一天都有每一天的烦恼，昨天你拔过的草，明天又会长出来，多拔草就是了。我们看到其实生命就是这样子，不是吗？今天有今天的烦恼，明天有个明天的问题，但是要多拔草就是了。这个年轻人从这个智者的分享当中，他才恍然的明白他为什么要他去拔草。我们看到忧虑就像杂草一样。我以前在乡下的时候，我的爸爸都会去跟借别人的地去种蔬菜，然后呢就发现有一种草，然后呢就发现每次拔都拔不掉，今天拔了明天又长出来，所以我就深深体会到说，忧虑就像我们生命当中的杂草一样，我们明明已经把它拔干净了，可是呢不晓得为什么明天又冒出来。我们看到其实这一个大自然的现象在告诉我们说，我们要去疏导忧虑，没有一劳永逸的方法，只有勤劳的拔草。耶稣告诉我们说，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耶稣说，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我们看到要去解除忧虑，没有一劳永逸的方法，只有勤于不断的来拔除我们生命当中的这些的杂草。我们更看到的是，我们都永远不可能为明天的自己拔草，因为明天的草根本还没有长出来。所以我们要在意的是，要去面对眼前的事情，不要为未来过度的担忧。
这是我们面对生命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种态度。所以心理学家荷尔他就说，心就好像是一个花圃一样，如果没有去浇灌，没有去培植的话，那我们的这个花圃就会长满着杂草。我们看到其实在花圃，我们就种花的弟兄姐妹一定有这样的一种经历。同样的道理，我们看到我们的生命如果是一个花圃，是一个花园的时候，如果我们不去管它，或者是让它任意让生命当中很多的杂草不断在我们的生命里头来滋长的时候，我们看到整个心灵的这个花圃可能就会受到一个很大的一种破坏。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忧虑有没有解？我们看到耶稣告诉我们说，忧虑是有解的。我们看到在今天的经文里面，耶稣告诉我们要怎么样去解除忧虑。我们看到耶稣不是告诉我们说，亲爱的孩子啊，我给你一个提醒哦，我给你一个忠告，或者是说耶稣跟我们说，我给你一个建议，或者是耶稣给了我们一些思考的话。我们看到耶稣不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告诉我们说，这个面对忧虑的一个出路跟管道，而是耶稣很清楚告诉我们，耶稣给我们的一道命令。耶稣告诉我们说，不要忧虑。我们刚刚有提到说，耶稣不是给我们建议，耶稣不是给我们一些参考，耶稣给我们的命令就是不要忧虑。耶稣不是告诉我们说，你可以，也许可以不用忧虑。耶稣说，也不是说，或许你可以在不同情境里面可以不用忧虑。耶稣告诉我们说，不要忧虑。我们看到和本的圣经不要忧虑，在其他的圣经里面有不同的诠释。例如说，新订版的圣经他说不要为生命忧虑。那威廉斯译本他说停止你的生命忧虑。然后20世纪的新约圣经说不要为你今生的生命忧虑。然后新英文的圣经他说要弃绝有关生命忧虑的思想。所以我们就很清楚知道主给我们一个命令，就是在面对生命当中很多大的风暴、困境跟难处的当中，主告诉我们就是不要忧虑。那为什么我们可以不用忧虑呢？是不是说我们就是乐观，然后呢自我催眠，然后呢就觉得好像没有当作一回事一样？我们看到主说不是这样子的。在今天经文当中，主告诉我们，我们要来做3件事情。第一个，主告诉我们说，我们要看，我们要看。我们看到耶稣在约翰福音第10章第10节说，他说盗贼来，无非是要偷窃、杀害、毁坏。他说我来了，是要叫羊得生命，并且得的更丰盛。主说他来是要来赐给我们一个活又丰盛的生命，但是撒旦常常用忧虑来夺取神给我们的活的又丰盛的生命。所以忧虑就是撒旦常常用的一个手段。但是耶稣要告诉我们说，他说你们看那天上的飞鸟。我们看到耶稣把他眼光把我们带到一个看天上的飞鸟。我们看到他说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你们的天父尚且养活他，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我们看到耶稣叫我们看见飞鸟的3步的生活哲学他们不种不收不积蓄在这个仓里所以他们的生命没有忧虑，那也不会为明天去积存这个食物，但是他们依然存在我们看到的是耶稣在这里并不是说鸟都不工作我们看到耶稣是在告诉我们说，鸟依然每天的正常的生活去做他们要做的事情，但是他不忧虑，他们没有为下一顿的着落然后呢在那里忧虑。我不晓得弟兄姐妹有看过鸟在树上的时候那种精神崩溃的样子，他说我下来接下来要吃什么？大家有没有看过鸟精神崩溃的样子？我相信我没有看过鸟精神崩溃的样子所以我们看到耶稣在这里所要强调的是说，难道我们不比飞鸟更贵重的多吗？我们看到造物主既然看顾他所创造的飞鸟，他都不种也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我们看到我们比飞鸟更宝贵。那主告诉我们说，既然是如此，主就会照顾我们所以我们看到主提醒我们说，不要把忧虑
然后专注在有限的资源的当中。很多忧虑我们会着重在我们没有这个没有那个，我们人就忧虑了起来。但是主告诉我们说，我们要信靠神，要把焦点放在神丰富的资源的当中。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你感觉有一种莫名的忧虑低潮的时候呢，到户外去看看天上的飞鸟，不种不收，也不积蓄在仓里。然后我们就发现，我们比飞鸟更尊贵，神岂不照顾我们吗？所以神要我们看之外，还要我们想。主说：“你们哪一个人能够使思虑寿数多加一刻呢？何必为衣裳忧虑？你想野地里的百合花怎样长起来？它也不劳苦，也不纺线。然后我告诉你们，就是所罗门极荣耀荣华的时候，他所穿戴的还不如这一朵花一朵。”然后他说：“野地里的草今天还在，明天就都在炉里。上帝还给他这样的装饰，何况你们呢？”主耶稣告诉我们说，在当时巴勒斯坦的那个野地，可能有百合花，有很多的这些的花朵。然后呢，当时的那个环境，他们可能开得很漂亮，没几天就谢掉了。但是在那么短的生命的当中，神依然给他装饰的那么的漂亮。就算所罗门极荣华的时候，他所穿戴的还不如这个野地的百花那么的漂亮。神给那个寿命只有几天的这个花如此的装饰，如此的照顾他。耶稣告诉我们说，我们是上帝所创造的，神岂不更加的照顾我们吗？所以神要我们看，神要我们想，然后呢，神要我们做什么呢？神要我们来求。神告诉我们说，你们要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这些的东西都要加给你们的。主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告诉我们，我们生命有一个追求的目标，就是以上帝为中心，就是求他的国和他的义。也就是说，要把上帝国的这个原则看为我们生命当中最关心的一件事情。但是这并不代表说我们不需要认真工作，然后也不代表我们不需要关心任何事情或为生活当所该要的负责，而是主在提醒我们说，我们神既然说我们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他就把东西加给我们。主就在提醒我们说，我们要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持续仰望上帝，以及仰望上帝的作为，我们就不会因为焦虑而落入在焦虑的试探跟困境的当中。我们看到忧虑会让我们无法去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就好像我们侍奉马门，就会让我们无法去侍奉上帝一样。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主提醒我们说，不要把焦点放在所忧虑的事情上面，要把焦点放在会解决我们忧虑的这些问题的上帝的身上。这是主给我们一个非常要紧的一个提醒。当我们专注在那一位能够是我们问题的出路和答案的主耶稣基督身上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能够在忧虑的这样的一种困境和挑战当中，能够找到一条新的出路。耶稣告诉我们说，不要为明天忧虑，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很多时候我们深深的发现，我们生命当中有很多的忧虑跟不安，我们常常用今天的时间来猜想明天的事情，但是神要我们不要浪费今天的时间去担心明天的事情。上帝透过这段的经文鼓励我们，要能够来拒绝忧虑的试探，而是把我们的焦点放在上帝，放在一切都与我们同在的主耶稣基督的身上。我们看到主透过这样的经文来提醒我们，这才是我们面对当下和未来的正确的态度我们看到当以色列人在旷野行走的时候，我们看到神对摩西说，我要将粮食从天降给你们，百姓可以出去，每天收每天的份，我好试验他们遵不遵守我的法度。到了第二天，他们要把所收进来的预备好，比每天所收的多1倍。摩西就跟百姓说，耶和华晚上必给你们肉吃，早晨必给你们食物得饱。我们看到上帝每天供应玛纳
成为他们的供应他们，满足他们的需要。我们看到了第6天的时候，我们看到比每天所多收了1倍，来成为他们的供应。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面对每一天，我们可以选择用焦虑来面对它，但是我们也可以以神为焦点、为中心，用信心来面对它。但是这个选择在于我们每一个人不同的选择。施布真牧师曾经说过一段让我很感动的话，他说：“忧虑不能解决明天的问题，只会消耗你今天的力量。忧虑不会解决明天的问题，只会消耗我们今天的力量。”在神的恩典和信实当中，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真的相信，明天的忧虑必须要交给明天的力量，让明天的恩典来解决明天所要面对的问题。因为我们都能够在上帝的信实的当中，一起来经历神他话语的真实。那我们能够虽然会有很多的忧虑、很多的困境、很多的挑战，但是因着主，那我们就找着一条出路，那我们就经历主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帮助。我们要一起来唱一首诗歌，任何的环境不要惧怕，因为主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磐石，也是我们随时的帮助。因为我们透过这首诗歌，更深更深的来将神的话语放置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以致我们忧虑的时候，我们就看天上的飞鸟，就看野地的百合花，就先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主就经历他要把一切都赐给我们的美好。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我们唱一遍，副歌再反复唱一遍。任何的环境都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他必保护你，你不要惊慌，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纵然有疲乏软弱无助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保护你。人生的惊涛骇浪临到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保护你。告诉我们说，我们应当依靠耶和华，要以你的信实为粮，又要以你为乐。你就将我们在里面所祈求的赐给我们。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透过今天早上你自己所赐给我们宝贝的话语，主啊，你对我们正处在忧虑当中的弟兄姐妹说话。主啊，你提醒我们，主啊，当我们回到将这些忧虑困境带到主你面前的时候，主啊，我们就要来经历，我们将我们的事交托你，依靠你，你就必成全的美好跟应许。主，愿你帮助我们，常常让我们透过你自己的话语，主，让我们的生命得着建造。主，我们也特别为在我们当中若是有弟兄姐妹有许多的挂虑，主啊，忧虑愁烦，主，我们都将这些交托在上帝的面前。主啊，愿你成为他们的供应，
愿你成为他们的满足，愿你赐下你的医治、安慰和力量在他们的当中。当他们从这里离开的时候，带着神你所赐的自由、释放、喜乐，回到所处的环境的当中，经历主你所赐的得胜。谢谢主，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在今天早上要一同来领受主的圣餐。因为我每一次在领受主圣餐的时候，就让我们更深的来经历主耶稣基督他十字架上救赎的恩典，也更深经历主他十字架上的爱。这时我们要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还属于他的教会，也就已经接受成人洗礼和坚信你的弟兄姐妹来领受主的圣餐。主他对我们说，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来得着安息。主说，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饱足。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与我们的弟兄姐妹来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照保罗所说，我当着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所领受的。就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就擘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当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主耶稣拿饼祝谢，我们也学习主的样式来感谢上帝。我们同心一起来祷告。主耶稣，现在我们遵照你的命令摆设这宴席，为纪念你永远赎罪的祭。求你差遣圣灵，将我们分别为圣，又分别摆在你面前的饼和杯为圣。让我们接受这些，借着信而分享你的身体和宝血，以你恩典的帮助，使我们在灵里得着培育，在恩典中得着成长，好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来荣耀你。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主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主耶稣他也对我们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我们请服侍的长老来帮助我们一起来领受主的圣餐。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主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当喝的时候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要来纪念我。请弟兄姐妹拿到之后，可以先将外面的包装先打开，预备我们等一下一起来领受。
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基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我们也应当阻止行为下来纪念他。这杯是新约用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我每当喝的时候，也应当阻止行，是为了来纪念我们的主。我们一同来领受。因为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他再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与众弟兄姐妹同在。我们同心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因着你极大的恩惠，让我们领受圣餐，是我们培育灵魂真实的食物，也让我们明白我们是蒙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国度的后裔。主啊，当我们再次将自己献上成为活祭，求你鉴察接纳我们，求你用你的慈爱帮助我们，让我们持续与你建立这圣洁的交通，好让我们的生命更能荣耀你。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一起来唱任何的环境不要惧怕这首诗歌。环境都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他必保护你，你不要惊慌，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纵然有疲乏软弱无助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看顾你。人生的惊涛骇浪临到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保护你。主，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山寨，主，你是我的盼望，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请我们一同起立来唱这首诗歌。任何的环境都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他必保护你，你不要惊慌，更不要惧怕，全能的上帝保护你。纵然有疲乏软弱无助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看顾你。人生的惊涛骇浪临到的时候，全能上帝他必保护你。主，你是我的磐石，主，你是我的山寨，主，你是我的盼望，我的力量，我的耶和华。我们一同来领受上帝的赐福。但愿神有盼望的上帝，因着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又借着圣灵的能力，使你们大有盼望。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与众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
大家请坐。好，哈利路亚！神是我们的山寨，是我们的盼望，我们要再次来赞美他。我们一起再用这首歌《生命在于我们的主》，我们一起来赞美他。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次生命在于你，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你，我要以生命来赞美你，我要尽全心来赞美你，我要尽全力来赞美你，全心赞美你，全力赞美你，我的盼望在于你，再次生命在于你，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次生命，生命在于你主力量，在于你主盼望，在于你主在于，再次在于你，在于再次在于你，在于你，在于你，拍手，把荣耀归给神。好，等一下礼拜结束，我们1区、2区的椅子先不要收，待会儿童牧区要彩排使用。那请各位弟兄姐妹互相请安，然后协助收一下椅子，谢谢大家。